睡眠的問題已經變成了現代人的重大困擾。台灣人一年吃掉的安眠藥就高達了11.6億顆，你換算下來一天大概就要317萬，這是一個非常龐大的數字。而且睡眠不是說只是讓你精神不好、你四肢無力、你的工作效率不好、你的情緒不好，不是只有這樣。它更可怕的是，現在已經確定你失眠的問題跟失智有極大的相關性，也就是說，如果你長期失眠，而且呢，你長期吃安眠藥，你会比不吃安眠药、没有失眠問題的人，你罹患失智症的幾率要高上許多。而且睡眠裡面還有一個叫呼吸中止症。我們常講你打呼啦、打鼾啦，好像是一個你睡得非常熟的一個徵兆，沒有哦。你要特別注意到，這個是不是你的呼吸中止？如果你有呼吸中止的話，那個跟你的中風、那跟你的猝死、那跟你的高血壓都有正關係。而且不是只有這樣子，很多人就覺得，哎，我怎麼喝水都會胖，我有內分泌的問題，沒有想到這個歸結下來跟你的睡眠品質、睡眠的質跟量都有關係。如果你最近有去注意到比爾蓋茨他在推行的理念裡面，他特別強調睡眠。他為什麼要強調睡眠？以他這麼聰明的人，以他是世界首富，他都有一個可怕的夢魘。什麼可怕的夢魘？就是阿茲海默症。因為他的父親也是一個非常有名的律師，非常聰明的人。他的父親晚年得到阿茲海默症之後呢，他去做研究以後才發現說，原來他父親的阿茲海默症跟他的長期失眠、睡眠不足是有非常密切的關係。所以他不斷去強調人類對這個睡眠質跟量的這個關係，質跟量一定要非常重視。所以現在我們已經不能逃避了。雖然睡眠對我們人類來講，那是一個再稀鬆平常的不得了的事情，可它已經變成人類的大麻煩。那這個大麻煩我們要怎麼去面對？我們要怎麼去解決？那在今天呢，我們要特別邀請了睡眠的專家，也是得到了歐盟的認證，他是那個思維睡眠醫學中心的院長江秉穎那個院長來參與我們的討論，來告訴我們說，睡眠到底有多少問題？然後睡眠怎麼面對這個問題？我們來怎麼解決問題？江院長你好。是，寶傑哥好，各位觀眾朋友大家好。好，那我們看到你丟了資料，我看到嚇一跳。他說光健保局哦，光健保的這個資料裡面，台灣人一年我吃的安眠藥就高達11.6億顆，這麼多。對，這個其實是健保支付的11.6億顆，只是健保支付。另外還有兩個大宗，一個就是自費買藥啊，也就是說反正我健保用健保會有健保雲端資料會記錄，那很多病人呢他就不想用健保，對啊，或者說健保額度已經都超過了，他也沒辦法用健保了，所以就是自費買藥。另外還有去年12月。天下雜誌有一期搶救失眠島大標題啊，封面就是搶救失眠島，就是講台灣嘛。是，它裡面還提到了還有黑市的安眠藥哦，這個是我不知道的。對，但是自費買藥我們每天在門診都會遇到。對，對，也就是說台灣的這個安眠藥的這個使用啊，其實11.6億顆只是台面上的，就是健保有付錢的，只是基礎。對，只是基礎。對，後面到底多少顆，現在其實沒有人去統計。好，那江醫師現在。失眠的問題在台灣來講是越來越嚴重嗎？的確，也就是說，這個11.6億顆的這個數字是一直往上去攀升嗎？對。而且我們現在剛剛講，其實台灣是一個剛剛講我們是科技島，對。那我們也是一個壓力非常大的一個地區，是。所以我們現在剛剛講的這種科技人士，這種整個壓力，在你的門診經驗裡面，它的數量是越來越多。的確越來越多，而且年齡層也越來越降低。以前大家比較常見就是說，可能老人家長輩啦，比較會睡不着啊，躺在床上就睡不着，白天一直打瞌睡啊。對。很多長輩有這樣子一個現象啊。但是過去這10幾20年來，越來越多的這個所謂科技業啊，或是高薪族，那甚至就是我們現在其實也有看到很多在我們附近的一些門診啊，不是我們自己的門診，就是年輕人一進去出來就是一大包的這個管制藥。對，就是說這個其實是比較需要亟待改善的，對一個問題啦。對，那這個當然跟國人的這個就醫的習慣也有關係，跟健保的開藥不用錢的制度也有關係。全世界只有一個國家開藥不用錢，就是台灣。可是我說，那台灣的失眠問題有沒有做過比較？我們跟其他人比起來，台灣是比較嚴重嗎？還是說只是我們覺得你剛才講我拿藥不要錢，所以拿藥比較便宜，所以我才去拿藥嘞？其實便宜這件事情不叫便宜，因為它部分負擔10塊20塊，民眾完全無感的，這個不是便宜不便宜的問題，就是完全不用錢，就是無感的10塊20塊，這種對民眾一點影響都沒有。對，第二個呢，其實您剛剛提到的問題是不是在其他國家，我們台灣是什麼特別的現象？對，其實之前有一個我們台灣睡眠醫學會做了一個統計就是國小學童
亞洲國家，對，比較我們去比對了這個韓國、日本、台灣、新加坡、香港這些不同國家地區的這個國小學童晚上睡眠的時間長短啊，对，台灣是最短的。对，我們是最短，我們是最短的。那所以也就是說，從很多不同的因素，從小就被教育成說，你不能睡太多。是，不是說家長告訴他你不能睡太多，也不是老師說你不能睡太多。對，每個人都說你要睡滿8個小時。問題是你這些功課壓力讓他沒辦法睡滿8個小時，對不對？所以就是說，觀念上跟事實上的這些狀況沒有辦法去 match。因為我們從大谷翔平就可以知道，說睡眠的質量对他很重要，非常重要。你要睡得夠久，就是他的殺手鐧。他殺手鐧，他一定要睡9到10個小時，不是另外一個 LeBron James， 他一天也要睡9到10個小時。而且他一個月花了20萬美元去請這個 sleep coach， 就教他怎麼睡得健康，然後他白天的 performance 才會好。還要專門請這睡眠的教練，沒錯。好，那我再看您的這個資料，跟你說在推廣的部分來講，失眠當然是一個很重要的問題。可是有一個我自己嚇了一跳，很多人會覺得說，我今天睡得好的時候，我聽到一個打呼的聲音，像我自己就有打呼的問題，是聽到你打呼聲音就是你開始睡覺了。有時候你感覺到說你打呼的声音變大，好，聲音的大，感覺就是讓你睡得特別好。可是你說不是這樣，其實不是，它有可能是睡眠呼吸中止症。對，那如果是睡眠呼吸中止症，那很恐怖，就是說很多的猝死。中風，包括你的高血壓，對，跟這個都有關係，絕對直接相關哦，不是間接相關，不是有關係，是直接影響的哦，直接導致中風。好，為什麼你知道嗎？就是說睡眠呼吸中止症，對，會導致中風。好，我先講前面打呼這件事情，它是一個症狀。那為什麼它會產生這個症狀？因為它就跟咳嗽一樣嘛，打呼跟咳嗽是同一個層級的，都是症狀。對，那症狀背後有沒有病這件事情，就需要由專科的醫師來幫病患確認。也就是說，咳嗽可能是感冒，可能是肺癌，可能是氣喘。但是如果醫生沒有幫他做檢查，直接用藥壓咳嗽，那最後就延誤了治療的時機，對不對？好，那第二件事情就是，如果是以這個打呼來講，打呼其實它原因就是因為呼吸的空間不夠才會打呼。譬如說鼻塞會容易產生叫鼻鼾，有些人過敏嚴重啊，小朋友過敏嚴重，有些鼻鼾，小豬就出來了，就是鼻鼾。那有些人是那個喉嚨空間特別狹窄，對，那有些人是扁桃腺大，這些會產生的叫喉鼾。那如果是舌根太胖睡覺往後壓迫後倒，那這時候會產生的叫舌鼾。也就是說雖然同樣都是打呼2個字。但是它其實很複雜，可能是鼻子空間或是喉嚨空間不夠，但是如果不夠到一個程度，事實上就會產生剛剛寶傑哥講的睡眠呼吸中止。那睡眠呼吸中止，其實它第一個直覺的反應就是它會缺氧，會導致身體的缺氧。對，那身體的缺氧，如果在大腦血管就會慢慢的變脆弱，因為一缺氧，我們很多的這個所謂的過氧化物會產生。對，那過氧化物一產生的時候，它就會破壞我們腦血管的內皮細胞，那內皮細胞一被破壞，它基本上它就沒有彈性了嘛，對，而且它會增厚。那如果在心血管就會產生什麼粥狀動脈硬化，那個管壁就會越來越粗，然後管徑就越來越小，血流就越來越少。那是一個漸進的過程。對，它是一個漸進的過程，所以我常常跟病患講，缺氧1天不會有事，缺氧10年我保證你有事。對不對？因為打呼不是不是一天的事情。我打呼可以直接跟缺氧畫上等號嗎？打呼不是，打呼是空間不夠。對，但是我們可以說它的空間不夠會導致第一個就是他可能睡覺沒有辦法好好的放鬆呼吸睡覺。對，但是到阻塞的這一點才會導致缺氧。對。所以我們像有人這樣子睡就過去了，那可能跟他自己不知道，他有睡眠呼吸中止，然後呢，所以會有一個猝死。對，而且更可怕的是，剛剛講到他會有中風。對，而且你們做的資料裡面，中風的人70%有睡眠呼吸中止症。的確，所以我剛剛說的，它不是可能不是呼吸中止可能導致中風，它是直接相關的。在2005年，我那時候在 Stanford 快要畢業了，就11月，2005年11月，有一篇文章發表在《新英格蘭醫學雜誌》，它是全世界全球科研領域、醫學領域最高分的期刊。对，只要發表在一個期刊上面的證據，基本上是萬年不破，反正就是證據，鐵證。是，他發表什麼呢？重度的呼吸中止，如果沒有好好治療呢，後續導致中風致死to death， 比正常高4倍。那他為什麼會能夠登在新英格蘭醫學雜誌？因為他把這些本來就有高血壓、有心臟病的、有這些其他糖尿病的高血脂的，全部都排除了。對，就是單剩下呼吸中止跟中風這樣子。對，就是他鐵證如山。對。
所以剛剛講呼吸中止前面的徵兆就是打呼，所以如果你有打呼的症狀的話，你剛剛講鼻子、喉嚨還是呼吸道，下去搞清楚你有沒有缺氧的問題，有沒有缺氧的問題，它會讓你的周狀硬脈動化，對，那一連串的問題就會出來了。所以它彼此是有一個關聯性。是的。而且你剛剛講的呼吸中止症裡面，它還有睡眠呼吸中止症裡面，還跟很多的慢性病是有關係的，非常多。我們在2017年的亞太經合會 APEC。Sleep Technology 這樣睡眠科技提案，當時就是台灣衛福部派我個人去代表台灣發表一個專題，說幫台灣做一個提案，裡面就提到了睡眠障礙有83種，但是它這83種引發的慢性病其實超過200種。那最近 Stanford 我的學長啊，他叫 Emmanuel Mignone， 他呢最近又有一個新聞，我相信大家如果關心高科技的人都會關注的，就是叫做 Sleep FM。Sleep FM 它就是從 Stanford 收集的65000多個 case 的資料，去看睡眠的這些數據，然後跟慢性病相關的，結果他們發現了83種病可以關聯到130種慢性病。最主要有哪些慢性病呢？比如刚就直接你刚剛講的嘛，高血壓、心臟病就有10幾種嘛，心律不整、心肌梗塞、心臟衰竭都有關係，全部都直接相關。我的睡眠不好跟我的心臟病有直接關係。對，然後加上各個糖尿病，還有高血脂，還有性功能障礙也會。可是我的糖尿病不是我糖吃太多了嗎？不是，我血脂高不是因為我油吃太多嗎？其實我舉個例子因為這個要講完，大概可以去醫學院上我的課但是我講一個這個血脂肪血脂肪代謝最旺盛的時間點其實是在熟睡期。那如果說譬如說我們2個人，我們要一起吃飯，都被要求說我們要吃2碗飯，吃完才能離開這裡。對。但是呢，我被要求我半小時就要吃完，寶傑哥你可以2個小時吃完。那你當然是輕輕鬆鬆吃嘛，對不對？但我半小時我待會還要去上課，還要開刀，馬上要吃完。囫圇吞的時候我就消化不良。但是如果說這個人的熟睡期不夠的時候，他這些血脂肪的代謝時間會不夠，就像我代謝，就是2碗飯我半小時就把它吃完。所以血脂肪一定高起來的。所以我在睡眠的時候是我代謝的一個重要時刻嗎？对，而且是不同的這種功能的運作所以我的睡眠的過程，你剛剛講熟睡的時候，我的深層睡眠是我的腦袋在做代謝，在清理，我的身體也在做清理。所以你特別強調說有個叫做高質量的一個睡眠。對，就是說如果你沒有高質量的睡眠，你的質跟量都不夠的話，我從腦袋到心臟到血管到胃。到每個地方，免疫力，我們過去幾年不是 COVID-19 嗎？對，所以我們那時候有非常多的資料，睡得好，被 COVID 感染的機會可以大幅降低82%。所以睡眠有這麼重要？免疫力的建立跟維持也是在睡眠當中建立的。對，而且您還提到說，剛剛講的免疫力。對，然後你的內分泌是，然後呢跟你的這個睡眠都有關係。沒錯。那我以前常常聽到很多人跟我講說我就是胖，我喝水都會胖，那是我的內分泌，我真的已經節食了。很多人講說沒有，你真的去算一算，你真的吃很多了，你不是因為這個所謂的你是自制力的問題。可是你們做的研究說，有些人真的喝水就會胖，對，有些人真的呼吸就會胖。是，他為什麼呼吸就會胖？他睡眠就會胖？不，他呼吸就會胖。它就是因為它的睡眠，你剛剛講到的，原來我的睡眠，當我開始睡眠的時候，我在進行全身性的代謝，全身性的代謝，我如果沒有做的話，我的內分泌就會失調，內分泌如果一失調的話，我肥胖是沒辦法控制的，很難控制，因為這個內分泌其實它也很複雜的。我們講針對肥胖這件事情，它有一個系統叫做肥胖素跟受體素的平衡，我們叫 leptin 跟 ghrelin。那如果說睡得好，它是平衡的不錯你這個東西吃進來，它馬上代謝掉了。那如果說睡得不好，譬如說剛剛講呼吸中止，它其實肥胖素會居高不下，受體素會上不來。對，那這時候喝水都會胖，其實就有道理了。那但是呢，重點是越胖怎麼樣，呼吸的空間越不夠，呼吸中止就更嚴重，所以就是變成一個惡性循環。雪球越滾越大，肚子越來越大。對，所以睡眠它會牽扯到這麼多的問題。當然，今天請你來，其實一個最關鍵是因為最近有一些有一些事件，包括馬英九的總統的一些狀況。是。那大家想說，怎麼會連他都會有失智症？他去研究失智症的時候，才中間發現說有一個非常重要的觀點，就跟睡眠跟失眠有關。對。所以您也提到說，現在的失眠，如果你真的長期失眠，你真的吃安眠藥，你真的會導致失智的幾率會大幅的增加。第一個，如果睡眠不夠，或是這個睡眠品質不好，本身就會引起失智的這種風險是高的。
那安眠藥，因為基本上不管是抗憂鬱、抗焦慮，或是所謂的真正的安眠藥，事實上都是作用在腦袋嘛，對。那作用在腦袋，基本上就是跟失智是脫離不了關係的，對，這是事實上有證據啊，對。那也就是說，睡不好這件事情，如果沒有真正把問題找出來，沒有改善了這個睡不着的問題，那直接用藥壓它，對，事實上這些都是容易導致失智，那之前我們有提到是說，我如果睡不好，因為我們要講像比爾蓋茨，我開始注意到睡眠的問題，就是因為他不断的在推銷，然後在推銷相關的著作，因為他的父親是一個非常有名的律師，非常聰明的一個人，然後就沒想到他父親在晚年的時候居然得了阿茲海默症，然後得了阿茲海默症以後，他就去研究說，我父親這麼聰明的人怎麼會得到阿茲海默症呢？很清楚，他就是跟他的長期失眠是有關係的。對，那長期失眠跟阿茲海默症或者失智症，它有怎樣的關聯呢？為什麼我睡不好會這麼嚴重呢？其實它其實中間有很多不同的這個導致失智的機轉，但是有一個比較最近新的一個研究也是從這個麻省總醫院跟哈佛大學合作的這幾位專家，其實都是好朋友。他們研究的這個機轉就是睡眠是大腦在洗腦最重要的時刻。洗腦就是洗什麼呢？洗大腦的有毒物質。譬如說我們今天在這邊錄節目，有些人在上班，有些人是壓力很大，有些人在工作，各方面大腦都會產生一些代謝物。那這些代謝物裡面不乏有毒物質，譬如說我們所謂的tau蛋白，或者是說所謂的乙型那個澱粉酶，這些都是所謂的有毒物質。那它如果累積在大腦時間太久，會讓腦神經會凋亡，就死了。那但是呢，睡眠當中呢，它有個很重要的機轉，就是它可以讓我們的腦脊髓液可以有機會進到大腦去把這些髒東西洗掉，把有毒物質洗掉，什麼叫洗腦動作？那在白天為什麼沒辦法做？因為這個我們心臟這是一個強有力的 pump， 對不對？那心臟醒着的時候，它一定是要工作的，大家都你自己摸個脈搏都會感覺到它的這個 pulsation， 它的脈動。但是呢，這個腦脊髓液的它沒有心臟的，它沒有一個 pump，所以它只能在心臟慢慢減緩的時候，血壓降低的時候，它才有辦法趁隙而入到大腦去洗腦。那好像虹吸作用嗎？它其實有一點虹吸作用譬如說，我們剛剛講，如果是有呼吸中止的人他吸氣的時候，那個負壓沒辦法產生它的這個虹吸的作用，這個我們所謂的腦脊髓就比較難進入到大腦，所以呼吸睡眠中止也是比較不容易清洗你的腦。對，就是睡眠不夠，或是呼吸中止。那呼吸中止当然還有一個雪上加霜的，就是缺氧。对，那缺氧的話，當然腦細胞死亡的速度會更快。所以我只有在睡眠的時間裡面，我的腦細胞才會有一個清洗的動作。對，如果我沒有睡眠，我的腦細胞就不會有這個所謂的清洗的動作嗎？沒錯。我們這邊其實有很多睡眠不好的病患，他其實從年輕就睡得很少，可能工作或是各方面習慣啊等等，然後來看睡眠的時候，他其實基本上已經診斷失智了。對，就是這種關聯性是非常直接，所以我不是說可能會導致，是一定會導致。好，那对，如果我吃了安眠藥，我吃了安眠药，我已经睡着了，是我吃了安眠药就是要讓我睡覺啊，是。因為我也有吃安眠藥 ，OK， 吃安眠藥就睡覺嘛，睡覺了以後，不就照你所說的是睡覺了以後，我的心臟的 pump 比較小了，我就開始可以，我的腦脊髓液就可以去到腦子，就可以把我一些有毒物質弄下來，那不就解決了嗎？為什麼吃安眠藥不但沒有用，而且還說吃安眠藥也會導致失智？好，第一個我現在看台灣的這個醫療院所90%以上，我可以講了90%以上，我待過很多醫院，90%以上的醫師開安眠藥，他沒有做檢查的。我不知道寶傑哥，您醫師開給你安眠藥有沒有幫你做任何睡眠檢查？好，如果譬如說我今天心臟不舒服，我去看一個心臟科醫師，那如果這個心臟科醫師他連最簡單的心電圖都不做，直接開藥給我，你覺得會不會放心？那有差嗎？絕對有差呀！也就是說，安眠藥不就那幾種嗎？那我就安眠藥有40-50種啊，所以不一樣的。所以我說，如果这個現在普遍存在這個流程，醫生開藥的流程。如果就是說持續存在的時候，連最基本的對症下藥這60分都做不到。那如果我對症下藥，對我未來防止失智是有幫助嗎？還是說你只要吃安眠藥，你就不會有幫助嘞？用对藥基本上如果能夠對症下藥然後但也前提是不能產生副作用了那這時候至少他可以睡，
對不對？可以睡的話，那剛剛我們講到一些這個神經的運作啦，還有記憶的形成跟固着的這些流程，它基本上就可以開始先運作。但可以運作到多少百分比，這個目前還沒有辦法保證說你這個藥就可以讓它運作到正常人睡眠的100%哦。對哦，因為正常人的睡眠跟用藥的人造睡眠其實還是有一定的差距的。就好像这個很多明星去整形，然後最後生出來小孩，其實跟他媽媽一點都不像。對，這個其實就是說，事實上人造的跟天然的還是會不一樣。對，而且是睡眠是真的很複雜。哦，剛剛講到它影響了這麼多的系統。對，所以如果說能夠按藥物讓他睡，這是最基本。對，但是如果是对症下藥，然後有效果，不要有副作用，那最基本是可以達成它的最基本的功能。但是真正能夠達到100%的這個天然睡眠的這個功能嗎？我覺得是很難的。因為有個說法是說，你要去清洗你的腦袋的時候，是你要在深層睡眠的那個階段在進行的。可是如果你吃安眠藥的話，它是沒有辦法讓你進到深層睡眠，因為沒有办法进到深层睡眠，當然你還是会讓你的身體比較舒緩啦，你那個，可是你就是没有办法做腦袋清洗的动作。其實對，因为就是说安眠药它是我剛剛講，它作用在腦袋，但是它對於剛剛講到的睡眠當中進行的免疫力的提升，包含身體的代謝，還有剛剛講腦脊髓液的這些循環，其實它沒有辦法一顆藥作用這麼多。所以天然的睡眠才是最重要的。對 ，Sleep is the best medicine。如果你喜歡今天的內容，歡迎你抖內相挺，用一杯咖啡、一杯好茶的心意，支持團隊製作更好的精彩內容。而你的超級留言，我都會認真看的。